拳过来 ，OK， 我可以控制到差能有半公分吧，然后你自己做反应，知道是这样。无论是内家还是外家也好，这个巧劲儿一定要练。怎么练呢？平常我踢树叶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是咱们俩这集体，我踢你，嗯，我可以在不伤到你的情况下把你眼睛踢掉。我踢眼镜吧。这样吧，这个麦，你把头拿下来，把它放在这上面、，OK， 我不踢到你的麦，虽然这个不是很大难度，你保证不会踢到我的脸。几乎是这种劲儿，但是这种打到人身上呢，它几乎是没有什么力度，啊，这个是特别重要要练的。